还是来到墨阳江。昨天疯子哥他说挂底，挂了好多副主线，完了就请我们家一木去捞，完捞上来很多个浮漂，啊，他就分一个这个给我，这个好像黄金什么什么的，哦，说这个很便宜的，我的都是10多块钱一个的。他说这个很便宜的东西，便宜的东西能钓到鱼吗？行，咱们试试。饵料呢，我也是用便宜的，就是我们那个新乡的土灵饵，昨天用剩下来，还有这么一大团，不舍得扔，酸酸的，又酸又腥的那种，这个我真的没有开了啊，这个就是昨天，试试看。其实这种饵料呢，我们放着没关系的，像这种天气凉了啊，就甚至连冰箱都不用放，直接就放在鱼护包里面去就行。可以不用浪费。刚开始我们还是抽得快一点啊。你看，有鱼了不？松带，刚刚我钓了一条蓝达上来了吧？这种，看看，这一条，你看，原来是这个哦，还没用，叮叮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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叮，第二条啊，看到没？这么大的蓝岛。这种东西很猛，无论吃钩也好，那个冲也好，这个如果长成半斤的话，这个就很猛很猛，可能这个就是我们说的金钩，可能。哎呦，肉飞来了吧？这种可以煎香香吗？看看，这种。这条是接的吧？哎呀，断线了！这条大，这条什么？可能这条是孟加拉。断线了。这个样像土一样。果然是。这种天气还能钓到土鳢就很好了，这条大，而且想不到刚才那种也是这种，这个还要大很多。又是它，哇，这种土鳢8两，哇，这个剪到尾看到没？所以，哇，漂亮。来了。
是大。哇！我。哎呀，一来就是大。不小，这是做这个金装。哎，必须正口。哎，看也有8两，终于钓到了。没有缺席。这个嘴巴这么大，太小了，放了。这么大，还是哇！看看今天钓多少。这今天真的钓不少，主要是这种大土里面，看到没？这么大的土里，看到没？